不失什么？慧明与妙慧录音，法锦出版社制作。不失什么？有果必有其因。世人实施两种行为，善行与恶行。善行带来善报，恶行结出恶果。不论是善还是恶，所有的行为终有一天都会产生他们的果报。因此，我们在采取行动前，应审慎思维这可能带来的结果。环顾四周，我们会看到种种不同，富有与贫穷，美丽与丑陋，长寿与短命，强势与柔弱，声名显赫与更多的寂寥无闻。这些差异的出现并非偶然，某人因幸运而健康，他人因倒霉而多病，这不是事实。所有这些人与人之间的区别，都是我们自己的动机和行为的结果。每个人都不过是收获其自身行为之果而已。一次，有人问佛陀：“朋友果得吗？是何因何缘？”虽然都是人类，但却发现人们有劣与胜。朋友果得吗？能发现人有短命，有长寿，有多病，有健康，有丑陋，有美丽，有无威势，有大威势，有贫穷，有富有，有出身下贱，有出身高贵，有愚蠢，有聪慧。朋友果得吗？是何因何缘？虽然都是人类，但却发现人们有劣与胜。佛陀回答说：有情事业的所有者，业的继承者，以业为起源，以业为亲属，以业为归依处，业时有情有劣与胜的分别。佛陀继续解释说：杀害有情者短命，远离杀生者长寿；伤害有情者多病，不恼害有情者健康。生气、嗔恚与怨恨，导致丑陋，远离这些负面情绪，带来美貌。嫉妒他人所拥有的立德、恭敬、尊敬与敬奉者无随众，随喜他人所拥有的立德、恭敬、尊敬与敬奉者多随众。不布施食物、衣服、车程、花蛮、香、床、住所与灯明给沙门、婆罗门，导致贫穷。不施如是必须品给沙门、婆罗门，带来财富。不恭敬因恭敬者，导致出身下贱；恭敬因恭敬者，带来高贵出身。亲近沙门、婆罗门后，不请问尊者，什么是善，什么是不善，什么是有罪，什么是无过，什么应亲近，什么不应亲近，做了什么使我有长久的不利痛苦，又做了什么使我有长久的利益快乐。不请问上述问题导致愚蠢，请问上述问题带来大智慧。有果必有其因，不同的因导致相异的果，它们被我们所体验，是我们过去行为的果报。外在的友情无需为我们的生活境况负责，我们过去所谓决定自己的生命，经由自身的动机与行为，我们塑造自己的生命。今日所为将在未来结果，不仅今生还有来世。正如一个熟练的画家能创作出色的作品，同样一个善巧的人有能力以正确的方式行动，从而带来美好的来生。相反，错误的行为则将导致截然不同的结果。回向与发愿，我等功德分；回向诸有情，愿彼等一切同得功德分，解脱诸苦恼，获得诸成就。愿此听闻佛法的功德，愿我摧毁诸漏烦恼。愿此听闻佛法的功德，愿成为我证悟涅槃的助缘。愿此听闻佛法的功德，愿我直至证悟涅槃，皆不欲于人，只清净智者。善哉善哉善哉，我随喜。